好，我们来做 Osmo Pocket 3麦克风内建收音的测试。现在各位听到的是全向收音的收音效果。好，各位看一下，我的左边呢就是马路，还有很多汽车经过。现在的模式是前后双向，各位可以听听看这个声音的效果怎么样。现在是向前的收音模式，各位可以听听看这个收音的效果怎么样。它的向前收音实际上指的是镜头的方向，而不是机身的方向。接下来我把整个机身转过去，给各位听听看它的收音效果。好，各位现在听听看转过去后收音的效果。现在来测试它的 DJI Mic 2的收音效果。那我现在就是先手拿着放在这边，因为我要操作一些功能。它上面的按钮可以直接去控制那个 Osmo Pocket 3开始录影或者结束录影，这点真的非常的棒。现在各位听到的声音是没有开启降噪，那我们先不讲话10秒钟，给大家听一下周遭的这个环境声音。好，接着我们要来打开降噪。它的话在侧边，侧边的按钮你按一下电源键。现在是蓝灯，蓝灯是没有开启降噪。那我们点一下，现在绿色，我们开启降噪了。好，各位现在听到的声音是 DJI Mic 2开启降噪的收音效果。那我一样会不讲话10秒钟，给各位听听看它的降噪效果表现怎么样。接着我就来在这过程中多次的切换一下降噪跟没降噪。那我们先关闭降噪。如果你要买 Osmo Pocket 3，我个人是建议你呢，一定要直接买它的全能套装，跟基本版才差4000块。套装内容就是多了收纳包、光脚镜、续航手柄，还有这个麦克风。你光前面的配件就是收纳包啊、续航手柄啊这些东西，价格就已经接近4000块了，等于它这个 DJI Mic 2是送你的